为了推广地艺文化，台南市地艺促进会每当拢会伫高街举办四灶茶会。19年因为疫情停办，今年已经第18届。该会以一人一景的方式为主题，参像安尼邀请地艺师设计无同款的地色，互民众用安静的心，伫古琴的音乐甲古迹的气氛当中，好好来享受地芳。利用在安平古堡那个举办那个细灶茶会，然后我们这次主题就是那个一人一镜，就是由茶艺师自己去造景，然后结合那个场景，然后跟那个茶客品茗这样子。记者会中，伫1999年接任台南地联会会长的叶东泰，当时就结合府城文化甲古迹举办户外茶会，搭配唱吟古诗的情景，心有所感。我想台南茶联举办这个活动18年了哈，那是觉得是台南市人独享的一个人文活动，因为毕竟在赤坎楼这个地方以赤坎细哨为名的这个诗句，大概就在300多年前就有了。那当时候他们歌咏的这个细哨，跟我们现在能够看到的一样的这一颗太阳呢，都是能够思古幽情最好的选择。据了解，11月19号伫安平国宝活动即推出120位名额真紧的杂志，所地客拢当领到一斤至少60万到80万的头顶奖东风美人，欢迎民众到场参观，感受现场地艺美学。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。